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大经考注》第180页啊，180页，倒算第四行，由以上转念者，古文相尽行修，下至十念。相尽行修者，即对发心念佛之力，众心念佛，得之命中之最后一念，诸乃吉祥者也。啊，为什么要念这多佛呢？这个道理，咱来知影。佛的经典上跟咱讲，每一句声佛号，拢甲佛相应，甲佛的满地相应。换一句话讲，诸佛如来无量劫修行的功德，那咱声声佛号，甲佛相应，甲佛的功德相应，那甲佛的功德转变做家己的功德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心性是一体啊。那这是诸念、理念呢？你念愈多，你得的福功德愈多，福功德会当消咱的业障啊。那无量劫来累积，唔知有偌多业障，所以经常常咧讲，念一声佛号，消80亿劫生死同罪。啊，对于学佛即刚开始，念到死为止，念一世人，咱的业障拢消未去啊。为什么业障啊？业障无始劫以来累积太罪了，一句佛号消80亿劫生死同罪，连一世人拢消未完啦、啊！但是呢，这个佛号的功德力量不可思议啊！消未完啊，这是肯定的啊！六道众生都一个无咧作业，啥人会把业消尽？是无可能呀！业那是消尽，那就明心见性咯。有这种人无？有啊，而且佫袂少啊！啊，这是安怎呢？咱哪拢知影？那就是啊，伊啊，生生世世修行，而且得到一切诸佛如来的加持，这肯定呀。啊，所以伊在即世原生世的时阵，要用消尽咯。那咱伫个经典内面有看到，释迦牟尼佛是即款的呀。示现互咱看呀，那是中国六祖慧能大师，嘛是示现互咱看的。啊，真正消尽咯，
无消金那就未当见性，消金则会见性。那见性成佛啦，那成佛就是成就圆满的智慧，圆满的德行，圆满的上好。啊，这个圆满是自性内底本来具足的，唔是外面来。换一句话讲，大家人拢嘛圆满，无一个也未圆满。啊，只是讲咱无量劫来，做作这些罪业，这些罪业产生的障碍，把咱圆满的啊智慧德相拢总障碍着。虽然有未当现前，都历历之地啊！也只因这明了了后，世间的善事，我加做一点仔好事，也都一种善事是上界好的事，就是念佛啦。任何善事跟念佛啊来比呢，拢比未着啊！啊，这就是这个经内底讲甲真多，讲甲真透彻。啊，后面也会详细来讲。真正明白通清楚了，才知影讲念佛功德啊，不可思议，无办法通比的啊，什么法门都比袂着啊。啊，咱真正从清楚、从明白了。啊，明白了后，都是一句好好念到底啊。古代这个教咱的，念讲一句话，加念一声佛啦，这有道理啊。来讲话啊，把咱的精力、时间拢嘛浪费去。真正是废话啊！那什么好话甲佛一个比，拢是好的话。这句阿弥陀佛是真言呢。啊，今仔日早起，我甲菩提心。用爱心做一个总结，菩提心嘛，就是真心，真心就是佛心嘛。其他的宗教内面有讲，真心就是上帝，真心就是真主啊，真心。做一切万物，那慧能大师，开悟最后一句话，伊讲：何其诸性，令性万法。诸性都是真心，那真心令性万法，整个宇宙是真心所生所现的。真心是灵性灵现啊，所以你啊看到真心咯，变化界虚空界，过去现在未来，你无一项唔知影。因为你甲灵现灵性诶找到了，所生所现一个都无漏去。啊，相当 A， 真心 A 啊，真心什么？真心就是真心嘛，家己的真心都是真心，家己的真心都是阿弥陀佛。
都是释迦如来，这会知影啦。那真心内面第一滴都是爱呀。那佛家改叫做慈悲，那为什么不讲爱？一般人对爱这个概念来都有争执啊。那真心的爱是无争执的，所以称为慈悲。慈悲啊，是智慧的爱，是理性的爱，不是感情的。啊，世间人讲爱有多少的感情在内底？那条感情叫妄心，不是真心。啊，佛家称为阿赖耶。啊，咱都要把爱找回来，真心内底原点。就是慈悲心、爱心，那所以咱特别强调慈爱啊，真正是爱家己，就袂糟蹋家己咯，袂作践家己。迄个人叫真爱，有一个妄心，就是糟蹋家己啊，是作践家己啊。做一项歹事是糟蹋家己，是作践家己啊！这是无阻碍咯。那所以啥人阻碍？明心见性的菩萨啦、啊，因真正会向啊阻碍。那因六根接触外面六尘境界，不起心不动念。那就发心菩萨啦。为什么起心动念就是不阻碍？灵台师甲咱讲，何其自性本无动摇啊！这句话讲的真心是不动的，真心是寂静的。所以执心不动，这叫做阻碍啊。起心动念都无阻碍啊，那分别执着就更加害咯。那起心动念，在信教内面，该叫做无明烦恼。那分别叫做啊，颠杂烦恼。为什么叫颠杂？分别太多，无量无边呢？用涂刷来做比如啊，最初现的呢，就是见思烦恼。那思就是妄想、妄念。那见呢，是错误的看法。对整个宇宙的真相，伊无所知，拢总看错咯，拢总想错咯，这是六道凡夫啊！啊，自性法界内面，声闻、缘觉、菩萨、佛。因啊，把见思啊放下了，那放下见思，就进到阿罗汉果、比丘佛果。那因在迄个地位顶面，各家颠杀烦恼放下。个起心动念放下，伊就成佛了。成佛了后，咱就知影了。
其实动念确实无咯，但是有失去滴咧，失去什么呢？今下哩量子力学家发现呢，不同现象，很失去啊。啊，伊也阁是以高频率，一个刷一个。啊，上下不断啊！啊，必须还有长时间的沉淀，慢慢也不懂了。啊，偌久的时间呢？佛甲咱讲，都爱三个阿僧祇劫，这天文数字啊！这尼久的时间，伊啊，自然也都不懂了。一个不懂，啊，就回归上极光咯，回归到自性的原点，叫做原始点。啊，这就是证到究竟圆满的佛果咯，华严称为妙觉啊。亚地顶格菩萨的顶面，亚格近代量子力学家所发现的呀，完全同款的呀。亚科学家甲宇宙分这三分，物质、意念、能量啊，分这三种三大类，也这三大类组成整个宇宙。佛嘛是分这三大类，名称无同。事实完全同款。那佛讲咯，阿赖耶境界上，就是物质现象、转相，就是意念。那业相呢，就是能量，能量的动。这是无条无比啊。三千年前佛就讲得遐尼啊清楚，比科学家讲得搁较清楚，搁较透彻。那科学家竟然发现咯，无就完全拢明了咯。精神就是念头啊，念头到底是按怎咧，也无创清楚。啊，现象明白咯，甲佛讲的同款。那佛经上讲，从处出生，随处灭尽，这个生灭都伫个动前啊，无前后。那虽然伫动前，但那完全无办法去体会。咱的五根，咱的鼻舌身，无丝毫的感应。伊在咱眼前啊，咱抓袂到的啊。啊，念头呢，这就真灵敏咯。啊，起心动念嘛是。抓袂到啊！啊，这咱来看体会到啊，为什么抓袂到呢？伊啊，速度太紧了。那咱见逆门，赶袂到。
那伊有真大只色相，咱看袂到；真大个声音，咱听袂到。啊，这点，咱就要详细来去体会啊。弥勒菩萨甲咱讲，一旦只有32亿别千念，那、这就是说明普通的频率，一旦只的时间啊真短，啊，咱今仔日的科学。用的单位是英啊，秒。那一秒钟会当断几摆？喂啊，断四摆！我相信有比我断较紧的。少年人体力强壮的，伊断较真紧。至少会断5摆，啊，搁再加乘5，就变作1600兆分之1秒。你要按怎会当去加抓到呢？啊，咱举一个真简单的例，电影。啊，以前的啊，电影，现在电影是用数码，比如管呐，看个非常逼真呐。啊，对于较早古些的电影是幻灯片。啊，那些工具的动画，它容易体会。你影片啊，这是电影底片，放伫放映机内面，播送的速度是24分之1秒。啊，就是讲一秒钟，啊，这个镜头开关24处，镜头拍开，这画面啊，幻灯片拍伫云幕顶面，咱看到的是一种连续的相思相熟相，啊，无两张完全拢同款。一个呢，咱若是讲要来做这个实验，这个画面咱啊只个留一张，其他拢总是空白。啊，伫阮幕顶面啊，显示出来一张，咱有感觉无？有感觉啊，因为24分之1秒。啊，一张呢，咱会感觉到这个云幕顶面忽然亮一下就无去了。啊，内面什么内容无看清楚。啊，这就真紧啦，这个光啊都无去了。看到这个现象，现在咱想看卖，咱现实的这宇宙摆在咱面前的。就亲像这个啊幻灯片这款的相同款，但是伊这个速度，一秒钟是啊是1600兆次啊，啊1600兆次的这个速度放映，放在咱面前看到无？无看到。
看未到，二十四分之一秒，咱就感觉讲有一个光啊，干四只鸟。啊，内底什么内容都唔知呀，无看清楚啊。啊，这是咱会当去体会到呀。翕相机，确实有时阵会翕到，咱来肉眼看袂到的。当然，这个现象伫眼前，无伫眼前，你哪会去照到？频率啊，无同。啊，真正有照到呀！我看过，照到什么呢？有只鬼的影。就是这个人上水出来，这个人边上还有一个人，但是咱是无看到，翕相机看到了。哎呀，震动的频率，超过咱的目睭会当看到的频率。那翕相机有千分之一秒。就会去照到咱啊所看袂到的物件，啊，所以咱咧看物件是真微啊，比这普通的看袂到，比这普低嘛看袂到。耳孔听嘛是安尼啊。音波啊，灯波听袂到，低波嘛听袂到，这用无线电，那就是用了解咯。啊，必须都该转换，转换到咱会当听会到的这个波度。啊，有丢奇妙啊！你那一旦看到、听到普多、灯普多，唔知有偌多，低普嘛唔知有偌多。啊，那么周耳孔的功能，应该就是所有的普多，拢总拢会看到，拢会听到。啊，这是什么款人？明心见性的呀、啊，伊个种个拢无咯。拢嘛听会到啊，咱那个称为天理天眼，那称作神通。其实咱那每一个人拢嘛这个能力，啊，这个能力现在咱丧失去了，唔是讲真正丧失。佛经上甲咱讲的是迷信，啊，咱迷信了属性。所以自性的本领丧失去，啊，什么拢会看到，即卖足侪拢看袂到，什么拢会听到，现在啊，足侪拢听袂到咯。本领来迷信呢？难起心动念，分别执着啊，所以会令你丧失去啊。假使咱来当不执着了，啊，心就清净真多了，什么拢未执着。咱的功能就会当恢复到九分，九分啊，都真了不起咯。为什么六道内面的状况拢看到咯，拢听到咯，拢接触到？啊，这个人称为阿罗汉，阿罗汉
无执着。那伊也都是讲，见思烦恼伊也放下了，那伊未执着了，但是伊也有分别。就是讲，伊也有尘沙烦恼，伊无见思烦恼咯。伊有能力超越六道轮回，六道内底来伊去自由啊，无障碍。咱伫即个人啊来啊，袂当出去，伊来去自由啊。啊，菩萨未分别咯，当然六根的这个能力比阿罗汉啊高明太多咯。阿罗汉会看到六道轮回，看不到四性法界；菩萨会看到四性法界。未当看到他方佛国啊！啊，建成了后，能力完全恢复，变化界、虚空界，一切诸佛刹土，你拢咪看到啊！你拢会听到。你想要去，无障碍。念头只叮当，身体就已经去的所在了，已经到地了，也唔免讲有任何交通工具，啊，所以能力啊，会当恢复个，随着咱的修行功夫，渐渐都会恢复。啊！只要把障碍去掉，为什么伊是本能啊？伊都无丧失啊，只是把障碍加放下咯。啊，这个能力立刻啊都现前了。念佛人嘛是安尼啊，念到功夫成片。能力啊，渐渐都恢复了。念到随心不乱，就定悟阿罗汉。念到离心不乱，就是三种的明心见性。啊，所以往生。念到功夫成片，你决定得成啊！你往生叫世界不净啊，已经提到了。念到是一心呢，生方便土；念到啊，你心生十不土，一六四土三辈九品。啊，品类的关系无同款，拢在放下。啊，所以人在问个佛家在修什么，无别项的啊，就是叫你放下。啊，放下内面思想是无关系。事事无碍，最重要的啊，都是念头啊，就是爱啊，对心内对放下，还是真放下。那书是假也不是真呢，啊，都进入现在看阿家所讲，用住了家也不管的讲。根据因的研究，宇宙之间根本都无物质啊，这个物件，物质是假啊。
不是真的。所以华严经上有事事无碍，啊，理事无碍，事事无碍。那到什么时候才真正无碍？不起心不动念就无碍咯。起心动念就是障碍。这个啊，原理一定爱会记得哦。啊，这是无障碍标准，绝对的标准啊。啊，所以不起心不动念，如何如来，会让应化地上法界，众生有感，伊就有应。感应都高啊！用于什么心得到，伊就现什么心。唔是讲伊家己想要现什么心，家己想要现，伊就会起心动念咯。伊唔是佛菩萨，伊是凡夫啊！啊，无起心动念，完全是对方众生起心动念。伊就啊，按照伊的起心动念来用啊，真正是应顺众生随喜功德啊！啊，这是大乘。激起精微的道理啊，咱来细心啊去体会。啊，你啊真正会当体会到，你就会当甲用伫日常生活当中。但人切勿，你得真自在，你袂犯错误。啊，没咯，没咯，你是犯错误，都做业啊！啊，觉悟的人未犯错误，未做业，伊也无起心动念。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呢，啊，甲咱实现住世八十年，伊也八十岁走的。这个八十年当中，伊是毋是起心动念？伊无啊。那人讲起心动念，伊就是凡夫啊，伊无起心动念。啊，对立胎啊，到顽疾，拢无起心动念。伊伫遐咧搬戏啊，搬互咱看。玩什么戏呢？把上升道啊！你玩这给咱看呀！啊，做出来给咱看，啊，咱讲经说法四十九年，你敢有起心动念？无啊！无哪会讲出来呢？自性自然流露出来。啊，那是讲有起心动念，伊就是凡夫，伊也毋是佛菩萨咯，即系知影咯。那哪里当做到不起心不动念，甲伊共款，拢完全共款，迄个成佛咯。啊，起心动念无分别啊，执着，这个人都是菩萨。啊，不起心不动念，这个人都是佛啦。啊，所以菩萨嘛真了不起啊！虽然起心动念无分别执着，所以未造业啊。那你般咧讲，伊啊，
神学家拢未做咯。啊，讲伊所做的叫做正业，无善恶，就是伊无分别啦。啊，伊无六道轮回，伊嘛无十法界。伊住在是无从严土嘞，对。这啊，真正成佛咯。不起心不动念，这叫净成佛啊！真的是究竟圆满的高位啊！啊，不起心动念，不分别执着啊，这是成佛啊。为什么伊未伫个十法界内底？伫十法界内面叫做凡夫啊，自性叫做外凡，了得意外凡夫，了得内底叫内凡，就拢称凡夫。我讲的是什么呢？该是什么？事实真相是什么呢？总得从清楚、从明白啊！然后讲知影，咱应该要安怎去修？咱也应该如何来超越三界啊？超越十八界啊？这也拢是说明念佛功德太殊胜了。啊，真正是无法想象。啊，这是咧讲机上者，啊机下者未能及此，这是做未到。啊，一讲到暗念佛念，一世人拢做未到。学因重当。学以书还密下多念，对于这咱就会看到咯。我相信有真多人拢看到，真卡人啊，善车的人，阿公阿婆，就日提一罐念珠，一天到阿弥陀佛。这是什么人？伫即地咧讲，异乡者，哎，那个、人真侪毋捌字，啥物嘛袂晓呢？伊就知影一句啊，佛号，地含法师迄个菩提萨的徒弟啊。上家正宗来对上上君临，伊啊一讲到暗时，知影一句阿弥陀佛，如阿弥陀以外，什么都唔知影，唔捌字啊，无读书啊，无听过经，都、就是啊，一句啊佛号，你看念了三年成功咯，人阿翁先徛咧去啊。那徛咧去人真多啊！啊，最近大家上有一位动手，念佛徛咧去的。啊，因送我一份资料，我收起即个啊。无听西徛咧去的，徛三工啊。啊！但地涵法师去替伊办后事，伊徛三工啊，人死徛伫遐徛三工，大概只有伊一个人尔，毋捌看到第二个啊。啊，我知影有一位啊女技师，
老太婆，台湾的，台南将军乡，40多年前，我伫富冈山的家住。那杨兴也得去的，啊，迄个时阵轰动了南台湾。念佛三年，无真久啊！啊，在去路上啊，这是吉祥者。伊啊，伫厝里无代志，你如拢成年。拢结婚咯，也无代志。一天到晚念佛啦，上家，那下家，中当，就是有这个机会，有这个缘分，家己念袂落去啊，烦恼习气多啊，心定袂落来，这中当。要有一个啊，代志太多，也伊无办法一天到暗来念佛。那迄就是讲，每天行是念佛，那用这方法也服务一项专念。佮经常讲的啊，一项专念。相应，那每天十念佛，啊，我加东卡的这个十念佛，是在2000年提出来。就离年咯，我在新加坡，我是对伊斯兰教遐去学来，伊斯兰的信徒，每天5拜礼拜啊，能够5念，因做够了。无论做什么工作，礼拜时间一日到，工作立刻放下去做礼拜。伊迄个礼拜大概只有5分钟，一天5拜，好啊！我看了真好。所以我就想出讲，我想出九拜，比伊较多，但是啊，时间比伊较短。咱一拜念10句啊，佛号啊，2分钟就有够了。一天念九拜就是早起起来一拜。那只要念10句阿弥陀佛，10念佛，啊，1-2分钟就做完了。这早起起来，啊，不是要睏进前，3顿饭，这是5拜了。食饭的时候合掌，唔免念供养咒，念阿弥陀佛，念10声阿弥陀佛，食饭，这是5拜了。上午工作上班啦、啊，下班呢？下午上班下班一共都是4拜，合计9拜。遐上班的时阵，我先念10声佛号，再来开始工作。工作完毕的时阵，我念10声佛号下班。
那一天九拜，一拜就是十声佛号，阿弥陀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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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清清楚楚念十句啊。有录音没？有录音啊。南洋真侪人咧学啊。迄个时阵，我常常去美国，每年总得要去两三摆。伫美国各地教人，拢用这个啊，大家拢非常欢喜啊，非常诶得受用。这也是对有业障啊当诶人，但是无用诶人，用这方法有路用啊。啊，时间、住所啊，愈侪愈好。叫你什么？时时刻刻未记未记你阿弥陀佛。啊，更也更下呢，也阁有阁较下哦。就亲像观无量寿佛经顶面所讲的，是什么款人？恶业之人啊！叫做无业心恶的啊，这款的人，这人是什么？这个人就是地狱众生啊！无业心恶啊，决定的对地狱啊，无业是杀父、杀母、杀阿罗汉。出火心血不合合精，这五种罪就是大业不多。那一定对阿鼻地狱，呀，十恶嘛是安尼啊，呀，十恶拢做尽咯，心杀多淫，口妄语两舌，几句恶口，念头贪嗔痴。十行古传啊，这拢嘛是地狱业啊！啊，这款当罪的人呢，在临终的时阵，得灵性高；临终的时阵，都得善友，加以念佛求往生，伊一个听到肯接受。就不会怀疑，还是真正相信，真发愿求生净土。啊，念十声佛号，伊真正会往生。甚至讲一声佛号，就是讲十念一念，必定啊往生。啊，自心悔改啊，十念清明也得往生。古文十念必生呀。啊，有这款人无？有啊！这段经文都、就是惊真侪人错会意思了。哎呀，我也是哦，临终也可以用你啊！你嘛，家族上啊，歹代志不要紧啊。但临命终的时阵，我用这个方法，啊，就会当救往生咯。啊！不过你得想看卖，你伫命中的时阵，敢会想起这个代志呢？偌济人命中的时阵未颠倒，连家亲眷属都未认哩，那就完咯。也免讲先知识，忽来家里嘛是无办法传你呀。你下较侪人，人讲这着痴呆症就完咯。
往生净土无希望咯，就是讲一生念佛，临命终时也是无希望。一个痴呆就完了，哎呀，头脑清楚，你是不是人保证啊？临终最后一念头脑清楚呢？是不是人保证讲临终的时阵，真正有了解净土宗的人啊，来去提醒你，来去劝你啊？这眼你是不是去拄着？啊，你那是讲对未着，当时也都未记哩，无人提醒哩，未当侥幸啊！这是未当侥幸的啊！啊，所以啊，伊在具备条件啊，临终时头脑清楚，过来拄着善友，善友讲话啊，马上就会接受，马上就会信啊，就会听入去啊，就肯去做。那古教这个条件，伊这成就啊，减一个都未当成就，唔是讲遐尼容易代志啊，就未当讲唔知影呀。啊，所以这款代志啊，是我一生当中第一件的啊大事啊。但是因缘啊，无过无处啊。我定爱讲了安，绝对唔通去放松，逐工爱做，养成习惯。啊，而且安怎呢？爱断一切恶，修一切善。为什么？我要健康的身体啊。我要走的时阵，唔通有病啊！有病就有痛苦啊！那业障，爱伫我讲无病的时阵，该消毒，家己才做会到的啊！啊，念佛好啊，得到阿弥陀佛本愿啊，威神加持，哇，什么拢无求咯？求临终的时阵无病，清清楚楚。往生到极乐世界啊！那一生除了修仙，无为别项，就是为着咩啊？求往生啊！啊，走个真正清气，走个真利落。啊，咱看到这几个往生的人。无，这个是有仙啊，甲大家讲的啊。人因真正是有滴时机啊，但是家己拢无讲。为什么讲的时阵啊，惊有人来甲搅乱啊？啊，你别妄想咯，你的家亲眷属，啼啼哭哭，你袂当去啊，啊，你就走袂去咯。啊，你就过回来去轮回啊！啊，所以讲，这些聪明的人，以下为教，有先下好咯。啊，走的时阵以后，你就看到咯。走进前一里啊，拢未给你透露啊。伊啊，点点啊去啊。无听西有的时机，无个人讲，无一人知影。啊，哪会知影讲伊有的时机呢？伊啊，走去整一工，伊本来都系装卡，要走整一工，伊入去城里去看这老朋友，系什么随行啊？看最后一面啊，那第二天他就走去了。那他若是说出来，会有人来提议啊，诶，
我看你安怎造法，看卖啊！这鱼有难得啊，看到代志，啊，总是要亲身去看卖。迄一个看到成障碍咯，啊，伊都袂当去啊。在南将军乡的老太太，暂时无讲啊。那伊的时间是暗时，食暗饭的时阵，好心心不一家人。等你吃暗顿，伊甲大家讲，伊讲哦，伊要去洗身躯，啊，你若大先吃，唔免等我。那伊安尼交代啊，那厝内女儿非常孝顺，也是会等伊，啊，等真久，那也无看到，无听到声音，啊，过去个。看卖，真正是换衫洗身躯了，人无看到了，甲叫也无人应啦。最后啊，伫厝内小佛堂，看到伊正海清，正正坐坐，手里提着念珠，徛伫佛像的这个面前。呀，甲叫啊，无应啊，详细看啊，走去了。你看，这样潇洒，走去了，才互恁来看到。那厝边拢嘛来看，走去了。都真侪人啊，互大家对念佛产生信心，真捌看到呀。你看念佛三年啊，走个遐尼啊飘偏啦，一丝毫的痛苦都拢无，讲走就走。这个代志呢，是伊厝边真捌看到的。你甲我讲，迄个时阵，伊往生大概是一年外。这个厝边是一个男将，做长工的，福冈山的长工，福冈山的工程，几十年无中断过，大概拢有工程。因是啊，包工啊，甲伊啊亲身所看到的这个代志，甲我讲，念佛啊，往生是真的啊，绝对唔是假啊，劝咱来念佛。后面这段行者应知，以向专念，即对初发心念佛，直至最后一念呀。这叫以向专念，啊，咱对初发心念佛。到最后一念往生，这个中啊，这个念头啊，未当中断，未当改变的啊。啊，到最后，这个跟你讲，唔通夹杂，
啊，当然，这是真多年的代志咯。基础结扎啊，关系无大，也到临终的时阵就唔能结扎咯。连做老技师甲咱表演呢，伊这一生有禅、有密、有教、念佛、有结扎无有啊。有物件真多，晚年呢，老师叫伊阿甲净土大经做一个啊注解，有结扎无？有啊，伊啊都爱看83种经论。110种多书大德的著述，我去北京去访问，有看到，拄到诶边啊，对诶，拢在书，伊拢总有看过。这夹杂啊，但是这个啊，注解完成了后，伊啊都未夹杂咯，一工啊。140,000声的佛号，连了半年外，伊拢成咯。最后这半年未结集咯，真正做到不怀疑、不间断、不结集咯。永生了，这是一项专念嘛。所以年轻的时阵有教有禅有密啦，拢不要紧。但是你来知影，到将往生的时阵，这个物件拢爱放下。虽然是学这么多东西，连佛都没去忘记的。知识分子啊，真爱多闻啊，给学一点啊，在本该书的这情形下面会用的啊。临终最后一年半载，这个那夹杂问题就严重了。这未当讲唔知影呀。咱来看这个注解，这个文理，如小王说：“恶业之人，都是恶啊恶业的人。”十声念佛，第一声是初念，第十声就是明中，也是对于初发心直至明中，均在其名，果合一向专念之志啊。世尊啊所讲的一向专念啊，伊啊做到了，伊啊对第一声那就开始了。最后一次声明中了啊，一向专念，这讲会通的啊，真清心嘛，念佛永生了。也讲幻知这活到顿来，又临念佛数十年，又有最后啊阶段，勤持持名啊，离改行他法。去学别的法门咯，或者是临终不欠极乐，离乱世间，临终的时阵流乱这个世间，无想要往生净土咯，
这款的念佛林我也捌亲身看到的。我常常提出来敬贴念佛林，啊，对伊来讲，这嘛是给伊啊做功德啊，啊，伊给咱做负面的榜样。啊，我初出家，伫山啊林济寺，林道客老居士，伊的年岁大我真多啊。大我十几二十岁一款啦，啊是林济寺联合会会长，啊每礼拜因也有一摆共修，都伫林济寺的大殿，所以啊，阮拢真熟啊。啊，伊家己做为奴。发起啊，唱念伊全部拢会响哩。伊先修净土，到临命终时，伊也都无想要往生，会惊死啊！人来甲助念，伊叫人拢总去念观世音菩萨，救苦救难。呀，伊求生呀，伊无要求死呀。啊，到最后也是死呀，无放心。呀，接着即个咧讲诶，临终不幸极乐啊，离乱世间。当时伊个工作嘛是袂歹啊，台湾阮人会上力个，贪恋世间呐，迷恋啊念佛啊，世界不明一向专念。你看联合会会长啊，共修的时阵，怕发起带领大众，到夜临终的时阵，流乱世间啊，不求净土啊，这个代志是我亲身啊看到呀。啊，咱来过来看下面的这段，181面都算啊，第四行。一语念佛，何以有如是功德？因应念所念，皆是实相果啊。这个意思深嘛，真深。念念是咱的心，所念是叫世界阿弥陀佛啊。为什么有这么大的功德呢？念念的心是实相。实相对真相，所念的阿弥陀佛是实相，那什么是实相？实相是属实真相。阿弥陀佛对对来诸性变现呢，我对对来也是自性变现的，然后我跟佛的自性是一，不是你啊。我想佛想都也是假想，
啊，明显假象就是真相啊。道理是这个啊，这个道理啊，亲嘛。嗯，念落的这个古老爷大师要盖里面的一段开始啊，咱看弥陀要盖文，恭敬行遍十方，修戒思想三者，行处高铁盖发盖体呀。我解体是啊，实相。阿弥陀佛是什么意思呢？释迦牟尼佛在《弥陀经》里面给咱啊解释呀。阿弥陀佛有两个意思，一个是无量光的意思，一个是无量寿的意思。讲是遍照十方，讲的是空间。修讲的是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叫做三界。讲的是时间。现在人讲时空啊，佛法是讲功修。功修呢，就是时空。时空就是啊，法界。啊，真空物丢伫倒位，倒伫时空内底，离开时空都无物丢，无办法，一切办法拢离袂开啊，时间啊，加空间呢。反而啊，是咧讲空间啊，伫咧呢是讲这个时间，行速高铁啊。这是经过的发解体啊。啊，古初体做弥陀心土，也即啊，古初体做弥陀明河。啊，阿弥陀佛的心。是发界心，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是发界土啊，那都是功修圆满的高铁啦。啊，当时嘛是古初体做弥陀明河啊。是故弥陀明河，这众生本觉理性啊，这句话非常重要啊。阿弥陀佛，对里面来翻那是无量觉，啊，翻作无。弥陀佛做量，佛来佛做觉，是无量觉啊！无量觉是咱啊家己的本性。啊，无量觉是咱自性的核心，是自性的原点。都、就是啊，真如都、就是啊，自性都、就是实相。要现在的念佛，其名即释迦合本。啊，那念这个阿弥陀佛，就甲。本觉理体相应，因为这名号是咱的本觉理体啊。
自问不离啊。主是咱开始起心念佛，那本的是诸性本有，甲体也相应，也变作一个咯。主本是因，是离啊，生活不离啊。今仔日恁念佛的是咱众生，所念的也是阿弥陀佛。那我跟阿弥陀佛是一，那不是你啊？那连美国修兰博士的医病，伊甲病人观想，甲家己是一体，伊也即甲人的病医好。啊，咱今仔念佛。是个阿弥陀佛跟家己这个身体关成一体，中风禅师在《黑念法师》里面有两句话讲得非常好啊，我心即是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这是我心；诸行，这是净土；净土，这是诸行。一体啊！我一念呐、啊，相应一念佛，念念相应，念念佛呀。这是后边大师在要解来对所讲的。念佛功德不可思议啊，念佛功德无量无边啊，都立着在这地啊。那这道理一般人讲未出来啊，熬夜大师啊讲出来了，教导人有相可见，弥陀名号即法界体，那弥陀名号都是家己的真心，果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啊！为什么呢？心性不可思议啊！所以心性的名号不可思议。心性功德不可思议，名号功德不可思议。这下面佫讲，下面这是念佛的话。有名号，这众生之本觉理性。这话是后尾大师讲的，起心念佛是为思觉，那念佛就觉悟咯。不念佛就未歇咯，那我什么时候觉悟，念佛就觉悟，不念佛就未歇啊。你说心机想这句话，这句话是真话。为什么呢？你念这个佛号，你往生极乐世界。啊，你无念这个佛号，不管念什么，拢未当出六道轮回。那、啊、你也把这代志啊想通，你就未歹咯。你就肯念佛咯。绝对唔当懈怠啊！绝对也唔当去平淡啊！做事会是谨言啊！
兼讲一句话，纪念一声佛，那地念头死，无路发心活。甲明妙行菩萨讲的，这是一个念佛往生的人啊，今所念之佛正我本觉，不是念别人啊，阿弥陀佛是家己啊，是家己的这个啊本觉，故闻之名即是自家合本啊。阿弥陀佛，确实都是自性弥陀。啊，你哎呀，真正相信这句话，我念阿弥陀佛，自家合本。啊！伫其他宗教内底，念上帝、念真主，甲咱念阿弥陀佛，完全拢共款。伊若了解这道理，真主真神啊，都是诸圣啊。就是啊，本家立体啊！你念的时阵嘛是书家合本，这有道理啊！你会升天未？会升？会看到真主未？会看到？但是这道理呢？大圣经上讲较透彻，大圣经通达啊！你对所有宗教也是拢通达，啊！你对所有经教你拢会相信，伊毋是迷信。甲佛经上所讲是一个理啊！啊，是个。念念相应，你念念即佛，是显是明功德不可思议。你太深了，你明白了，信心坚定，信心。不动，无一个未成功的，万寿万人去啊！对于念佛法门有疑惑，是因为你无通啊。到底叫做世界有无啊？有些疑问啊。啊！咱现在创清楚、创明白了，你们叫做世界有无？我倒转来问讲，咱这个世界有无？啊！你讲咱这个世界有，我就跟你讲叫做世界有。你讲咱这个世界那无，我就跟你讲叫做世界嘛无。那这到底是安怎呢？一切法从心相生啊！这个世界是咱心相生的，什么心？自私自利的心，贪嗔痴慢的心，名闻利用的心，我有六尘的心，这种心变现了呀。叫做世界是安怎变现？是阿弥陀佛名号变现的呀。你哪会讲伊无呢？
那主事主如也变作娑婆世界，阿弥陀佛也变作极乐世界，同这道理啊。啊，咱念主事主如都永远会去啊，六道轮回，永远袂当啊出六道轮回。为什么？你做轮回业吗？那我今天你把主事主的淡掉，把淡逆上，我心内只有阿弥陀佛。那我今天你做业是做极乐世界啊，把阿弥陀佛动心动愿啊。啊、阿弥陀是什么心呢？帮助一切众生离苦得乐啊，这就是心。佛无离心吗？都、就是一心吗？帮助大家啊离苦得乐。用什么方法啦、啊？你咧用什么方法进行？大圣爱知影讲苦乐是安怎来？啊，一切苦是对迷失真相来啊！你不了解事实真相，那所以啊，你看错，你想错，你做错了，啊，都作业啊！啊，无了解事实真相，了解事实真相，啊，你都未作业。你都未受苦了。啊，所以苦是对迷来啊，乐是啊对觉来啊。那佛要帮助众生离苦得乐。苦乐是苦啊，苦相是未当解决问题啊，都系因啊，甲苦的因灭掉，甲乐的因切出来啊，所以佛菩萨无一个唔是要帮助人破迷开悟，迷破咯，苦就无咯，悟开咯。还有我了，乐就来了。啊，乐是见性啊，见性得大乐啊，得究竟乐啊。所以不苦无乐，不苦就爱不究竟苦。有乐对啊，有究竟乐啊，这代志是啊，如来家己的境界啊。啊，伊知影讲一切众生本来都是佛啦、啊，甲家己拢同款的啊，就是讲迷咯，愈迷愈深，愈迷愈严重啊。啊，佛了解事实真相，用什么方法手段呢？用教学啊，教学来对用心教、心行言教啊。啊，释迦牟尼佛做出来啊，互人看呀、啊。啊，伊做迄模样的时刻。伊毋是迷，也不上升到，拢嘛是觉悟的模样。啊，咱啊凡夫迷咯，迷迄点多。啊，先看摩尼佛坐胎。
在台北里面感情教学无味啊。发心菩萨到摩耶夫人台胞里面啊，去听这个啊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。啊，甲凡夫哪会讲同款的呢？啊，这是诸大菩萨诸佛如来神通妙用啊！诸圣的功德啊，不可思议的境界啊！啊，佛有灭度无？无啊！佛哪会灭度呢？啊，灭度是什么？是表演啊，示现互咱看呀！那提醒咱，就赶紧来用功努力。那单台，那是这个意思啊！那不是真的啊！那也够苦多大呢？俺念祖老居士跟我讲的。一个三千大千世界是至尊佛的教化区，偌大呢？十亿个银河系，释迦牟尼佛伫迄地，处处拢未现身啊！神通广大啊！那伫十宝塔内面现报身啊！啊！伫四性法界，伫六道轮回内面现应身啊！啊，时间真短啊！迄个感应道交现化身啊！啊，佛有不生。有应心，有化心，这拢嘛是要帮助众生的。也伊家己的本心就是化心，化心是自修养心啊，我们是帮助别人的。化心无常，我们是不知现象。嘛不是心理现象，嘛不是自然现象，无现象啊，无处不在，无时不在，甲一切众生感应都高啊。呀，所以这拢啊是现。知名功德不可思议啊！啊，知名念到清净心现前时阵，你啊求见佛，佛的现象给你看。有故啊，密典，就是这密宗的啊经典，那你洪明中一个阿弥啊。阿弥陀佛的这个阿弥功德已是无量了，不用讲多，一字
讲起了无量，日本行教大师曰：自阿弥出一切多罗尼。多罗尼是新咒，自一切多罗尼生一切佛。那这是啊，密宗经典来对所讲，而且阿弥功德偌大，也出生多罗尼，多罗尼也出生一切佛。有阿弥经言，十方佛心，诸佛法心同所加持。啊，密宗来对救护。阿弥用个非常的罪啊，啊，将家大师过去，亲手有写乎我的，我这物件拢是搬厝，搬太侪摆拢无去咯。啊，字咧我记个真清楚 ，Om Ahom。啊，这三字在密宗的内面常常会看到。啊，什么意思呢？心靠意，红是身体，阿是靠，红是意。说心靠意，咱就会回想到十善业嘛。啊，都是十善圆满都成佛了。啊，佛法些修心就是修这啊，大行菩萨，十善展开，变作百万四千世行，唔通看不起这三字啊。啊，修行阿罗汉，该啊展开为三千为仪呀，啊三千为仪，啊菩萨百万四千世行，浓缩的啊都是十善，十善个浓缩啊都是唵阿吽。啊，这就是咱咧讲的深度啊、广度啊，又偌深又偌宽啊，讲咧无边际，叫大理无归；深咧小理无累，无法想象诶。啊，这什么呢？这是实相，这是真理啊。啊，这是咱啊家己的本性啊，是咱的啊性体啊。我啊讲，我啊生活整个环境，虚空法界，拢嘛是对即地生出来。啊，所以特别重视啊，这个阿弥啊，十方佛心，诸佛法心同所加持呀。啊，一切佛的法心的都为，那现在怎样呢？无处不在，无时不在，
就在当下咯。你念心清净，你念心恭敬，你念心自省啊，你都会感应到啊。那诸佛菩萨无离开咱一步啊，那真正你感觉到的动所加持，有毗卢舍那，一处阿里名为的密宗，那毗卢舍那佛。是华严经上所讲的发心如来啊，那毗卢遮那是梵语，梵作中国的意思是遍一切处，那当年嘛是遍一切时啊，现在未来讲毗卢遮那就是时间啊，空间啊，高铁永生一体啊！啊，《华严经》经上改称作法身，罗刹那是布身，释迦牟尼佛是应身，三身一体啊，一体三身啊。也以阿里为比宗，由三心为说阿里一法。啊，翁阿訇是三字，啊，讲一字，讲一字就是阿。但是呢，马来讲翁，密宗内底用翁真多啊。那诸经公赞诸法的功德，文明畜逆众罪冰消，众生见诸万德啊分集，千观丹心的有净土，今修完地现净佛道。这几句话把这个阿里赞叹到极处了，咱嘛听真多了，咱念真多了，为什么这个功德拢无看到呢？那是原因呢、啊？咱无法啦，菩提心。啊，发菩提心就有啊！菩提心是真心念，那是妄心念。啊，咱今仔哪讲一旦阿弥陀佛的面前问咱要往生无，咱也搁来考虑，无办回答伊。阿弥陀佛袂等咯，你唔答。唔回答，伊就走去咯。绝对是无可能的啊！啊，现在阿弥陀的现前，马上就对来去啊！无丝毫的顾虑，这是真心，这叫做真念吗？啊！咱逐工咧念，逐工是想讲我要来去啊，叫做世界来去。啊，真正若来了，你都唔敢去啊！啊！咱佛堂挂一个大佛七的招牌，甲大家讲，七天决定往生，你甲看敢有人敢来？无人来啊！
啊，来的人心无清净啊，心无清净，但精进佛七，就会真容易着魔啊，着魔啊，就会变成神经病咯。啊，精进佛七，我是毋捌看到，我只听李老师讲过。啊！伊拄拄啊来到台湾，台湾来的时阵，创办台中莲社，拍了两摆精进佛七，两摆拢嘛出问题，以后都唔敢搁再打咯。啊！伊家己修行未歹啊，天地万用。当他拿出代志，伊甲我讲，拄好用了十个月，帮助伊恢复正常。伊甲这代志甲我讲，叫我千万都唔通做这款代志啊！有人好好的人来你家来念佛啦，念上七天就变作神经病，人因兜的人未答应啊！啊，送去神经病医，迄就害咯，医生就完啦。啊，老师有一个本事，用十个月恢复正常。啊，我无这能力，敢敢做？听到老师啊，这个经验，我都唔敢去试咯。啊，唔哪讲唔敢去试呀，家己嘛唔敢安尼去做。为什么真用功啊？有魔来找你啊？完成这组来找你啊？为什么你想要去咯？啊，你欠我的命还没还呢，欠我的钱还没还钱，啊，你都想要走？啊，所以完成这组拢会来啊。劣币就是安尼来的啊！啊，你修行讲我阿未到该停多，你未当走啊！原先在做伫边咧，甲你看，甲你笑啊！啊，你是咧变假啊，都唔是变真咧，实在你去啊，无必管你，你创真咧，还是来障碍？啊，假啦，原先在做伊都未来啊！啊，所以这句名号文明促逆，咱啊，伊刚听到了，众罪啊，冰消啊，这好好消罪也最殊胜呀。众生见诸啊，咱家这好好念出来，这唱声啦，啊，看到阿弥陀佛这字呢啊。咱的分集，在哪位分集呢？在音声里头分集啊！啊，在这里的下面分集，凡夫的不知影啊。但是呢，拢嘛在修行人的啊真心啊，你如是真心。音声有音声，这大的功德啊！啊，你佛师佛像，啊，你书写这个佛的名号，功德啊，不可思议！啊，千观丹心，人看到、听到了，哎，生信心咯！啊，一个净土的缘呐，都结掉了。只要功夫不间断，伊绝对会往生，深修完地啊，完修完满，深修完满的智慧，现证佛道。
啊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也都是这个啊，真久啊，啊，这是真的，这不是假的。雅利功德如是，何何之功德？何地呀？啊，今日的功德拢是如是，何况啊，这句完整的这名号阿弥陀佛，这功德还是了不起啦！真正是不可思议啊！咱来知影，来明了，然后呢，你真正啊，真正明了了，你就万缘放下啊！佛法当中最重要的奥秘，哇，得到了啊！我着即句好好决定成就。啊！而且快速成就，啊，无一切障碍，啊，所以看破啊是真重要的啊！看破就是真正明了，啊，而且真正会放下，真正会肯去做。啊，今仔日啊，时间到了，咱就学习到这块。